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 Mr. K，这么快又和大家见面了。那么今天我想给大家做的实验就是，可乐里面到底是有什么样的东西？我今天会拿2组可乐，一个是正常的可乐，一个是零系的可乐。然后让我们来看一下，我把这个放在那个火上面烧干了之后，看看可乐里面到底是什么东西。然后这结果真的是非常令人震惊的，看完之后很有可能你们永远都不会再想喝可乐了。好的，那还有呢，在这里呢跟大家拜个年，新年快乐，祝大家在新的一年里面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。好，那我们开始吧。大家，那让我们来试一下，看看我们基本上我每天都有喝可乐，所以我自己还蛮期待的，这可乐里面到底是什么样的东西？那我也不知道，看了之后会不会以后都不会再喝可乐了？那么还是不要等了，赶紧来试试看吧。好，那我现在准备把它倒进去，然后我们把它煮一煮，看看可乐在全部把它的水分蒸发掉之后，到底里面会是什么样的东西？好，开始吧。好，那我们开始点火喽。这好恶心，还冒烟！你看，这可乐里面就是这样的东西，太恶心了！我现在都已经不行了，我要快被呛死了。所以我们下次喝可乐真的要小心看。Coke Zero 零系的和这个差这么多，哇，实在受不了了，不行了，我要把这赶紧拿到外面去。好，然后我们下面就进行那个零系的可乐，你看。这是什么东西？哇，干他娘的，这是什么啊？哇操！原来我们可乐喝下去都是这个东西啊！操！不好意思，我真的要爆粗了，我实在没办法，这实在太恶了。你看这以后，你以后还敢喝可乐吗？你看，你还敢喝吗？你跟我说，你看，我实在受不了了，请允许我这一集讲出口吧，我实在操！这到底是什么东西？我操！我已经真的不行了，我要稍微停一下，我眼睛全部都是泪水了。现在你看，这个是什么？我这辈子都不再喝可乐了，我还是建议大家喝水吧，好不好？这太恶心了！干，这都是什么？好吧，我赶紧进入下一个吧，我实在受不了，我把这清理一下，我要把这锅子全部都扔掉，太恶心了。大家好，那刚刚你们已经看到。在正常的可乐真的是好恶心，煮了之后，那我们现在试试看用这个零系的可乐，把它煮干净之后，看看会有什么样的效果。好，那我们耐心的稍等一下，然后给大家看一下煮完的结果是如何的。你看，零系的，那几乎没有什么，还蛮不错的，就是看上去都没有什么像刚刚看的那么恶心的那种糖黏糊糊的。你看这个快干了，你看都没有什么，而且还可以看到锅底，所以说零系还不错哦。那我们稍微再烧一会儿，看看最后会怎么样。你看到没？这个零系的可乐，哇，锅底还非常干净啊，看到没？所以这个实验还蛮成功的。那由此可见，哇，我刚刚真的快挂掉了，太恶心了。所以说我跟你们讲，以后呢，我们还是喝水吧，喝水肯定是没有问题。那这个实验告诉我们，这可乐真的是少喝为妙，你光看那个东西进入到我们的身体，会对我们造成多大的伤害。
如果你是整天喝可乐的话，我建议你真的从现在开始，慢慢的尽量少喝，多喝水，为了你的健康多喝水。好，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的话，请赞和订阅我。然后呢，有些玩家会问我说，如何成为一个成功的 YouTuber， 如何吸引大量的流量？我 YouTuber 学校是可以的吗？我会在以后会做一个视频来给大家解释，我 YouTuber School 到底是骗人的还是可以的。好，那我们就下一个视频再见，非常感谢大家，拜拜。这好恶心，还冒烟！你看，这可乐里面就是这样的东西，太恶心了！我现在都已经不行了，我要快被呛死了。所以我们下次喝可乐真的要小心看。Coke Zero 零系的和这个差这么多，哇，实在受不了了，不行了，我要把这赶紧拿到外面去。好，然后我们下面就进行那个零系的可乐，你看，这是什么东西？哇，干他娘的，这是什么啊？哇操！原来我们可乐喝下去都是这个东西啊！操！不好意思，我真的要爆粗口，我实在没办法，这实在太恶了。你看这以后，你以后还敢喝可乐吗？你看，你还敢喝吗？你跟我说，你看，我实在受不了了，请允许我这一集讲出口吧，我实在干我实在操！大家好，我是 Mr. K， 这么快又和大家见面了。那么今天我想给大家做的实验就是，可乐里面到底是有什么样的东西？我今天会拿2组可乐，一个是正常的可乐，一个是零系的可乐。然后让我们来看一下，我把这个放在那个火上面烧干了之后，看看可乐里面到底是什么东西。然后这结果真的是非常令人震惊的，看完之后。很有可能你们永远都不会再想喝可乐了。好的，那还有呢，在这里呢跟大家拜个年，新年快乐！祝大家在新的一年里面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。好，那我们开始吧。大家，那让我们来试一下，看看我们基本上我每天都有喝可乐，所以我自己还蛮期待的，这可乐里面到底是什么样的东西。那我也不知道看了之后会不会。以后都不会再喝可乐了，那么还是不要等了，赶紧来试试看吧。好，那我现在准备把它倒进去，然后我们把它煮一煮，看看可乐在全部把它的水分蒸发掉之后，到底里面会是什么样的东西。好，开始吧。好，那我们开始点火喽。这到底是什么东西？我操！我已经真的不行了。我要稍微停一下，我眼睛全部都是泪水了。现在你看，这个是什么？我这辈子都不再喝可乐了。我还是建议大家喝水吧，好不好？哇，这太恶心了！干，这都是什么？好吧，我赶紧进入下一个吧，我实在受不了，我把这清理一下。我要把这锅子全部都扔掉，太恶心了。大家好，那刚刚你们已经看到，在正常的可乐真的是好恶心，煮了之后，那我们现在试试看用这个零系的可乐，把它煮干净之后，看看会有什么样的效果。好，那我们耐心的稍等一下，然后给大家看一下煮完的结果是如何的。你看，零系的，那几乎没有什么，还蛮不错的，就是看上去都没有什么像刚刚看的那么恶心的那种糖啊、黏糊糊的。你看这个快干了，你看都没有什么，而且还可以看到锅底，所以说零系还不错哦。那我们稍微再烧一会儿，看看最后会怎么样。你看到没？这个